大家好，我是半瓶醋。当你在看电影的时候，有没有注意到许多电影当中的角色从高空坠落，或是被爆炸炸翻、中箭或是中枪之时，都会听到这种尖叫声？这个音效被称为 Wilhelm Scream 威廉尖叫。威廉尖叫从1951年的电影《军鼓》开始，被用于超过200部电影当中。这个音效经常被用于角色被枪击、从高处摔落或被爆炸抛出之时。该尖叫声最可能的来源是演员及歌手谢尔比·伍利，而音效的名称则来自于1953年的西部电影《飞沙河袭击》当中的一个角色士兵威廉。即使这部电影是历史上第3部使用这个音效的电影，但却是来自于华纳兄弟声音效果资料馆的第一次使用。威廉尖叫被用于《星际大战》系列。魔戒3部曲系列、印第安纳琼斯系列、迪士尼动画电影。You guys gotta try this thing. 以及其他热门电影、电视剧和电脑游戏当中。由于这个音效非常令人印象深刻，这个音效的使用还成为了电影工作人员的一种内部笑话。觉得这是唯一历久弥新的奇怪电影尖叫声吗？除了威廉尖叫之外，还有另外一个豪威尖叫 Holy Scream 哦。Hello。光中的闪亮太空战士。